出来。我们在录他，啊，他要从里面进去了。来，换过来，换过来。他会跑过来。对对对，正好啊，我们招呼。底部还是透明的哦。因为我今天有。对啊，你看嘛，我就知道在讲，就他在抓的。因为水量不够，所以。赚钱就要卖啊！昨天写这么多天，有赚钱就要卖啊！对，我要吃土鸡。适合讲话、唱歌啦，录音小镇。这个停。